这太难得了，真的是难得、啊、这些年歌听起来、啊、就是有这个过年的气氛、哦、尤其小哥来唱、嗯、哇，那种感觉又特别的棒、啊、这些旋律又大家非常的熟悉啊，过年都一定要听这些歌，叫尴尬过年的这个尴尬、啊、对、嗯、后来我发现歌星真的越来越难做、啊、因为必须要会的歌是很多，那不在话下、嗯、最主要是每一首歌的歌词啊，至少80%或者70%啊，歌词都要能背得起来。哎呦，不是这个兴趣所在，真的还相当难的。哎，真的，真的，你这样讲还真不容易。对呀，对呀。有时候一场下来唱40-50首歌，一字不漏啊。哎呦，这真是太可怕了，不由得就觉得蛮佩服自己。真的，真的，这个实在是不容易。我这种感觉就跟那个孔锵老师是一样，我是讲真的。真的，我小哥来当起你刺青了，哎呦啊啊！难怪会一字不漏啊！我来看，原来是来这一套当场抓包嘛！你这个东西对不对？那不是，这小孩真太不懂事，这个是刚刚抢出来的。我小哥，这个不简单啊！这么多歌词，只有几个字来代替一下，一个字就就知道，稍微眼睛稍微瞟一下。春风他问上火，他都没看，这个我是真的觉得很惊奇耶。告诉我现在，哎呦，奇怪，对对对，他不可能说是有8个字，是那可见你是用我这个是速读方法里面其中一种，就是一个专精在一个大纲的一个点上面啊，比方说第一句春是这样啊，就是了解了，告我就知道了，告。就是第二句，哎，对，那后来这后面这个一流是什么意思？一流，一流，顾名思义的话，应该是一江春水向东流。对，这是整个一个缩影啊。哦，缩起来的，有点皱皱的缩影。然后原来是什么？哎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磕一个一流呢？哎，原来是缩影。后来才知道是不得了，一江春水向东流。哦，那是不容易，不容易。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三国啊！三国，哎呦，这就厉害了。只看到三跟国两个字，结果是什么意思呢？那这个人应该是天赋异禀、啊哦。那要怎么解释？其实是什么解释？三民主义统一中国。哎呦，哎，啊，那前面。还有荷叶编者，哎呦，哎，说到这个，对对对，这个就是啊，这个还是兴趣所在。稍微提示一下就，马上就一个歌唱下去，非常的这个，所以这个呛名字怎么唱下去？还有一个，刚刚我们讲的都是小孩子的时候，哎，现在讲做大人了以后，哇。才知道说为什么发红包的方法不一样哦，我们以前都不懂，以前那个哎怎么搞那个每次那个不看不太懂，就是怎么那个叔叔或那个伯伯阿姨啊，怎么每次给红包都要当着我妈妈爸爸面前给啊，对对对，就害我这个钱最后都被我妈妈收走，小时候就搞不清楚啊，想藏起来还不行，这什么意思？就很恨，那时候就觉得哎，又在爸爸面前给被看，等一下又没有了这样，现在我们给人家红包也是在人家父母亲面前给，因为小孩子只有4岁5岁，你给他有什么用吗？你给跟他做什么面子？其实是做给他父母看。该少拿不该拿，他妈妈去厨房洗菜，弄菜给我们大家吃饭。弄了半天，他非要他最忙的时候，我们才会讲：哎，小明来来来，叔叔给你一个红包啊！来看看妈妈也是，才知道说，哎呀，原来到我们做大人才晓得这个。哎，对对，怕被小鬼污走了。不是，他小孩子拿钱，他不讲话就讨厌了吧？哦，算是这样可以搞。而且我们出手也不少啊，少说那个小孩子都5000-10000的。哎呀，对呀，因为人家我张飞叔叔到时候怕丢人。他给5000-10000的时候，给完了小孩子拿就出去了，就根本就哎呀，他还不知道恭喜发财要。然后我们这时候才想起，我们小时候如果有这个钱，绝对不跟父母亲讲，那不是白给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也是有一些这个人性使然。他说的也是过年的一个现象。啊，好，好吧。那
么这个今天呢，我看这样啊，带来一点春，比较有春意的歌。哎，好好，这个春天呢、啊，哎，这个一切这个希望的开始啊。是，我来带来一段这个春风组曲，好不好？春风的组曲，哎，哎呦，是，这个唱起来呢，让人家觉得这个一切欣欣向荣啊，节奏非常轻松。好，我们一起来欣赏，好不好？来，春风的组曲，春风组曲，哎，好。春风它吻上了我的脸，告诉我现在是春天。谁说是春眠不觉晓，只有那桃花人儿才高眠。春风它吻上了我的脸，告诉我现在是春天。虽说是春光无限好，只怕那春光老去在眼前。趁着这春色在人间，沏一个清早跟春相见，让春风吹到我身边，轻轻地吻上我的脸。春风它吻上了我的脸，告诉我现在是春天。春天里处处花正艳，别让那花谢一年又一年。